筍盤俾大家啦！今日我哋嚟到咧維景灣畔，咁呢個單位咧就三房兩廁嘅。咁雖然呢個單位咧位處低層啫喎，但我話俾你聽啊，私隱度好高噶。另外單位裏面裝修都保養得相當企理嘅，最緊要係價錢夠平啊嘛，尺價18000都唔使。事不宜遲啦，我哋睇下。这个就是客厅的位置啦，虽然位处于低层，但我没有开灯的情况下都光猛的。给大家看看景先，因为这座山其实不是太高，所以望出去都有光线可以入到来。虽然本身的单位有家私，但是、因为本身都全部不是入场非常简约的家私来。咁呢啲全部其實都可以 move out， 即係如果你本身自己有家私就唔使話太擔心，哇、哦、好多家私啊搬唔走啊，呢間非常簡單。咁另外咧，浴室佢哋自己都重新拆過再整過嚟嘅啦，唯獨是客廁咧就保留翻原裝嗰個收納標準，咁但係其實都有安到浴室部嘅。嗱呢個客廁啦，因為都係 keep 翻浴缸。厨房都是重新整过了，最重要就是将军澳必备干衣机，因为没有露台嘛本身，反正维景的厨房是相当大的，所以放干衣机没问题。看完之后是不是跟我一样有同样的感觉呢？就是低层都未必一定是不好的，你看到这个这么漂亮的翠绿山景，而且私隐度还很高，有兴趣就快点打给我约看，我和业主都几熟的，拜拜。